将阮的心肝藏在你的手内，你敢甲阮我看卖？免什么誓言，不惊任何阻碍，若有你就有全世界。 你是个不孝子，敢讲这款话甲我言，搁再妈讲，我是你的老爸，我是生你的人，你竟然用这款态度甲我讲话，你今日拄要甲我拍死，啊若无，你免笑就甲小龙查走，拍就拍，你掠准我唔敢。谢谢你，谢谢你了，谢谢你，你们干嘛？神啊！连你都要反背我是无？ 你若搁甲我做动，我连你都拍枪咯！这不孝子，不孝子！我实在想无咧，为啥每一件代志，你都要甲我做对？在你的眼内，我这个做老爸，比这个死魂人还不如啦！看你！你拍了有够，你若拍了够，你甲小文留来。你这个死囡仔，我实在对你太失望了。 你毋是周是去也要当处理？你真正呀，真晓摆。你原来有今仔日吼，我知影，你一定失职代志做了伤过济。咱天公伯啊，即摆要处罚你，我讲了对不？我咧和你讲话时阵，就看我。 安怎？你家己嘛想要到，你会变到这样路边吼？啊，不过话讲倒转来，你嘛无啥物通怨叹的啊。因为当这时，你就是遐对付我呀。人咧讲3年一轮好歹照轮，你即摆呢，都是你的报应。反正一切荣华富贵你嘛享受过啊，嘛无啥物通好遗憾的啊。 啊！早姐啊，过去是我唔对，我不应该安尼对待你。只要你帮我走，我所有一切拢会讨好你。你即摆知影叫我张专辑啊吼？你已经伫我手头，你所有一切，当然嘛是我的。 只要你帮我走，你对我所做一切我袂对叫。只要你帮我走。冤冤相报何时了？我嘛只想要放你走。杨哥，我若想要当这事，我咧比较遐尼凄惨。无论我哪叫你，你都无要接我。
叫人，我杀入去火堆。今仔日，就是要用对方来唱大，敢有困难对付？你的心若是不肯留，总是有真多理由做借口。你的人，若是要知是我，你是我一生的依靠。今仔日，就是要用你对我来唱大，敢有困难对付你？ 千万唔安怎？你我来囝，啉酒桥、单碧泉，酒菜混你名贵，甚至酒桥查某囝少年，你一日都无要放伊煞。人咧讲，最毒妇人心，你就是代表人物。今仔日，我只是替天行道，要互你一个小小的假释。好啦，小共喊一个就好啊啦。伊即马是咱的金库，你若是甲金库相歹，大家拢领无钱。代志我咧，安怎样？外口来足侪警察咧，敢人去报警哦？今年就互人去报，我看这个所在袂当过啦，咱今日走。喂，野性条例，用这下你算啥？我走。 叫较起来啊！我假死，假我！赶紧！呀！呀！呀！我一定要是让我逃走，那么我一定是一个人走下去的。 你咧假哭什么？啊！你即马开甲袂行嘞？看，我真是袂惊。喂？好，洪正你，立队。好，我知啊。 文山讲，伊即马咧半宵夜就倒遐等咱。我看这个真正袂行，归去啦。咱去向文山带过来。好。喂，甲人讲好啊。无问题啦，交我就好啊。好大，我现伫咧无命，我嘛走袂去啊。 我啉这水的，你要啉水咯，你免孝想啦，你莫甲我人家伙哦，你规家多端我知的啦。我行袂恁兜，你甲我吵咧行，你嘛忝啊！我拜托你啊，我啉这水啊！啊，好啦好啦好啦，该去啊啦。 多谢。啊，浓浓酒是企业的董事长，为了啉一喙水，哈，伫咧涂骹做到白，好啊，看了足爽的。 金伯，你是足摇摆，摇摆无落几个久啦。金伯，哦，你咪足样的，啊！哈哈哈哈哈哈哈！
你唔知你认为偌久啊？好啊，去行。小芬呢？我应该关起来啦。即摆风声足暗的，沿路来我看到足多警察的，我想应该是乌龙去报案。阿文，你放心，头多的代志我已经安排好势。目前来讲，自保比较较重要。林秋美即摆伫咱的手头，咱若先投保出来，然后大早甲想办法，甲闭门随事件拿靠住，甲明白？海哥，海哥，林秋已经走去啊！走！你这个笨蛋啊，这早我人讲袂掉。好啦，莫讲袂啊啦，就人较要紧。对。走啦！俺起起来！绝对走袂。喂，小丁吹。你的心若生气若有，总是有真多理由做借口。你的人是我，你是我，一生的遗憾。秋美这个人鬼头鬼脑，咱来找个详细，莫闹交去。咱下半世人是毋是当平心来靠伊啊？查某，莫互我找，我亲像亲像。紧做，一定袂当走。小芬，你妈妈伊……我要去找妈妈，妈妈是毋是伫咧楼顶？我要去找妈妈。小芬，爸爸，头家，这件事，刚才是条村的小姐。大人做会假。
囡仔来承担，想起来实在真互人唔甘啦。其实我嘛考虑过，也不过伊就是唔听。一定，你先坐啦，我去看卖。爸爸，你莫去啦，即摆小贩收伊妈妈，就甲我收妈妈同款。爸爸，我想了解望妈妈的痛苦，我去楼顶安慰伊。小芬，你别惊，你要做啥物？你是毋是看我妈妈无爹，就想要欺负我？我甲你讲，你袂应该欺负我，我妈妈会回来哦。小芬，我知影你妈妈即摆无爹啊，我袂哭你，你莫哭我。我想妈妈要你看啊。我知影你妈妈即摆无爹啊，你真艰苦。啊，毋过，我妈妈无爹啊，我嘛真艰苦。虽然咱妈妈拢无爹，啊，毋过咱爱做一个乖宝宝，爱坚强袂会哭。我想妈妈，小芬，你看。小芬，这是我妈妈写给我的批，我念给你听。小莲，妈妈知影你即马一定真艰苦，但是你是一个乖宝宝，一定会听妈妈的话，会勇敢，会坚强，袂随便闹，随便哭，会做一个互人喜意的乖小孩。小芬。这虽然是我妈妈写给我的批，啊，不过我相信你妈妈一定会希望你要坚强、会乖、互人喜意的乖小孩，啊，搁你别随便闹、随便哭，知影无？小芬可爱，你有爸爸，我嘛有啊，我会照顾你。你要照顾我，为什么？因为我是你的姐姐，我当然嘛要照顾你啊。姐姐，我的玩具拢在这里，我害你和妈妈买，你袂去吗？当然嘛袂啊。爸爸讲啊，咱做一个好姊妹啊，爱相亲相爱，袂用冤家。姐姐，小乖乖。以后，姐姐会保护你、照顾你，知影无？知影。因为小玲的爱心嘛，化解了伊甲小芬因为大人所引起的对立，这拢是啊，因为爱心。当初秋美对秋瑶若是加一份爱心，即马结果可能都不是安尼啊。对，当初我嘛想过，想到相处20多年的姊妹啊，秋美了解等家以后，有这么大改变。后来我才知影，金钱、地位会通改变一个人的人生。伊为着保住家己地位，想尽办法陷害秋瑶。也毋过后来，伊有爱成婚，连囡仔都唔肯放伊煞，根本无人性。秋美即马有黄昆山甲海国甲伊斗相共，为着惊因的势力啊，过来对付咱。咱千万要较细腻。爸爸、阿哥，小芬讲伊要做个好妹妹。对啊，我的玩具要甲姐姐做伙耍。真是了啊！来，恁两个啊，爱做好姊妹，爱记哦，是一世人的好姊妹，知影无？知影。
啊，文华，我等下要去活动啊，叫恁采访阿姨回来。要接阿姨回来啊？来得足好诶！伊受这么多苦，是应该接回来，好好友好伊。小林、小芬，阿公要去甲阿妈接回来，恁两个有欢喜无？我就欢喜耶！阿哥，我跟爷带你去，我要去。小林、小芬，恁踮厝里乖乖听爸爸的话，阿公啊，真紧就会接阿妈回来啊。好，小芬，那呢，我去楼顶围岛。好，去感谢周慧婷。菩萨，要传到我20多年的翁仔某情，搁加上最近这5年来被传生死不明，即马代志拢已经过去啊。今仔日要传到要来接我，这对我来讲，总算是美梦成真啊。几啊年无看到，你好。几啊年前迄个，我想要带你走，但是迄个时阵要转中风，你讲你放袂落心，但是我离开迄一暝，我就受到手臂的迫害，差一点仔就来无命。我在天公伯也疼惜我。互我安全倒去国外，迄段日子，我咧，会当讲是生不如死。唯一会当支持我活落的理由，就是你。我若想到你，我就对我家己讲，我一定要坚强，一定要活倒来，因为你是我一世人唯一爱过。嘛，为对过的梦。金总，你无应该回来，当当年的是是非非，敢讲你到即马还阁无法度看破？无唔对，我也无法度看破，我回来。是要甲属于我的一切，我的财产摕倒回来，我要夺回属于我的女人，所以我搁回来啊。但是我这摆回来，我所看到的，比我以前看到搁较失望，因为你这5年，为着你死去红婿坚守到底，但是咱要传，你何德何能，会当互你对遐尔事情？真恨你，我嘛恨我家己，但是我最恨的人是你。谁人会想我要遐尔爱你？谁人这15年来，我困伫你身躯边，你一点仔都不了解我的心。我若愈恨你，我就愈想你，愈爱你。我这摆回来。除了想要看你以外，另外我一个目的，就是想要找手臂算账，想要到免我找伊，伊就已经倒啊。金总，你莫阁一错再错，趁即马回头还阁会好。想办啦。我这世人唔捌有过进来，我真是要得到你。但你心肝内敢有特别喘？假如当时是你爱的人是我，今仔日我嘛袂安尼啊。彩云，是你顾着我，
是你搞的，我你知。这几年来，有一件代志，我一直无跟你讲。当作是咱两个人并无发生过任何暧昧的关系。啥？你讲，我甲你？因为你啉烧酒醉，我甲你拦掉咧。我承认，我真想要得到你，但是我无安尼做，迄是因为我太爱你咧。我想要等到有一天，等到你家己真心咧爱我，咱就会通过着幸福快乐的日子。既然咱两个人无发生关系，那呢我相片？迄个相片，我是为了要控制你，所想出来的办法。相片，我拢收掉啊。礼品，拢伫遮。再问，我对不起你。我是一个失败者，而且失败到到底底。既然你知影唔对啊，都无应该搁再行回头路。秋美做唔对代志，都互天公伯仔来处罚伊就好啊。无可能，秋美做我想过怎样，我绝对无可能原谅伊。我这摆回来，已经做好上歹打算，就算我甲伊两个人同归于尽，我嘛绝对袂后悔。警察。谭碧川，警察，我拢听着，我全部都了解。你愿意甲查理生活来安尼将你的秘密讲出来？这就证明你也无家己的良知，警察，紧回头。哼，你即摆阁成功啊！你当然当表现出你的宽宏大量，但是你永远无法度了解一个失败者的痛苦。我当然知影，因为我嘛捌失败过。代志发展到今仔这个地步，我嘛唔对。警察，有一件代志，我一定甲你讲。当年蔡文老爸确实有拿一寡股票要互你，也毋过迄个时阵，就是去啊，拄着大危机，公司落去倒。迄个时阵股票根本都无值钱，我用救助，我讲的句句是实话，都因为安尼，股票我才无互你。警察，不管啦，我嘛是把你当作是我的亲兄弟。你若是愿意，莫阁计较过去的一切，请你回来，咱我甲以前同款，继续来经营酒食企啊，好？无对对，你讲的是真心的，但是我无可能搁等于你身躯边啊！我这世人有一个上大的遗憾，是这5年我伫国外深深思考过的问题。别错，你前半世人安怎对待彩云的，我拢看甲清清楚楚。但是迄拢过去啊，我无必要你计较。你永远爱会记得，
你会当找到彩云，是你前世人小好命。我希望你后世人来疼惜伊，保护伊，安尼，我就无真会遗憾。彩云，我再一摆，甲你客气咧，请你原谅我。我对不起你，过去我无好照顾你，无法关心你，你的不幸拢是我造成的。这几年我想真济，我总算全部拢了解。今宵伫我心内，敢若是一个影。彩云，你才是我最爱的人。彩云，跟我回去好。他要去受着因的苦毒，小兵一定就惊。小兵，都是妈妈不好，妈妈对不起你。江金总，还阁有唔开声，害到因连手来对付我。因一定要找我算账，因绝对来帮我算。我是要悄悄好，难道我嘛无法度回去啊？你的心若生气若有，总是有真多理由做借口。你的人，若是要走，是我，你是我，一生的遗
你手边，你袂倒来去。你一定要坚强，你要忍耐，真不简单，一定要救出去啊！我绝对唔甘愿就让你送互别人。 世人要找查某人，就是你，李明辉，我一定会等你回来。是前摆你讲你的案件重新调查，他说讲若无意外，就一定出啦，所以我就逐工在这等你啊。李明辉，我爱你，我的人，我的生命为着你存在。你跳10分，我斗100分。 我有何性格？若你我真的愿意用我的命来换你的谅解，我愿意用我的命来为树的死付出代价。我不敢要求，亲像树样安尼爱我，我敢若希望我踮伫你的身躯边，让我离开你好无？ 拢唔食唔啉吼，你让我听知影，会做烦恼的了。阿婷即摆人唔知走去倒位，以前伊伫我的身躯边，我总是嫌伊烦，嫌伊啰嗦，逐工甲伊搭喙鼓，甲伊冤客。即摆伊离开，我才发现伊对我来讲真重要，我根本无法度离开伊。明辉啊，你若遮好米苦咧，进前伊伫咧身躯边时阵。 你如果袂晓甲珍惜，即摆一个离开你，你如果变袂咧想伊，你进前你对来讲这话，你都无爱讲。以前你若讲这话吼，相信阿婷会足欢喜的。好啦好啦，其他照顾啦哈，身体较别怕歹啦。 过2天，我就要剃刀啊！到时阵，我就要阻绝人世间一切纷纷扰扰、是是非非。啊，不过是安怎？我到即摆心内已经无法度平静，遐个往事、甲明辉的过去，一直伫我的心肝内。 我真是唔知要安怎，我愈想要甲明辉放袂记哩，对伊的思念就愈深。我会用保庇我早一天开路，让我会用伊袂记哩一切，专心受惠。 阿弥陀佛，卢施主，你来这已经几落天啊？虽然你要求我为你剃刀，也毋过我看你却是定言未了，心中挂的太深。你也知影，一旦受开，就无法度搁回头咯。师父，我知影，
毋过，我就是无办法平静。有真侪人愈是拄着痛苦甲难关，就想要遁离空门。其实这是世人对父门的误解。遁离空门应该是要抱着欢喜心、大爱的心，将世间所有的人拢看作是家己的亲人。父门是你渡撇的所在。女施主，假使讲你也是无法度放下一切，那安尼我可劝你应该搁转去看你的亲人，然后才决定应该要安怎做才好。阿弥陀佛。这是敲来的。哦，安尼请你来。爸爸，我叫小莲呢。小玲，爸爸嘛足想你的呢，你有好无？我有好。嘿，小莲啊，你真正是万年等了。莲妹啊，我知你看到小莲哦，规个心情拢会轻松起来，所以我特别叫阿准啊，把小莲带来了。安尼啊？哎，好，乖乖乖。哎，小玲，你食饱无？爸爸带你去食饭好无？我吃饱嘞，爸爸哪个你嘞？小莲啊，恁二爸爸吼摇几工了？我爸哪会呢？我带你去吃饭啦。你要带我去食饭？是啊，但是你出钱。好，你带我去食饭，我出钱。好，安尼咱来去，好。来。哎，拜拜。拜拜。哎。我哪会行咧行咧，就行来明慧公司遮？我感觉是搁遮尔放袂落，就想要去看伊的。啊，毋过我若是看到伊，敢会阁掉袂开骹？你的心若是轻若有，总是有真多理由做借靠你的人。若是要是我。你是我一生的依靠。敢是明明在想你？小丽，你讲你甲小芬即摆变做好姊妹啊？是啊，我们就会读册做兄弟，还佫做说。安尼哦，安尼足好个呢。以前我可能是蓝色，啊，不过我看到有什么不要色，我感觉就快乐。爸，你帮我背谢爸爸会好不？好啦。我想要爸爸。我敢应该甲明慧拍招呼，假使讲伊若看到我。袂互我走，啊，毋过伊若安尼都互我走，我毋是会搁较艰苦。无在想啥？你病个病啊，你是毋是伫想阿哥啊？爸爸，我听姊讲，你是毋是对阿哥无好啊？阿哥喊你水，喊你高水，你想哪？我介意，你到底有介意无？如果你若是介意，为什么你伫想伊？其实小玲，我爸爸甲你讲。我真介意阿哥啦。是吗？自我熟悉恁阿哥伊刚开始，恁阿哥就一直踮伫我身躯边。虽然阮条条冤家，啊，毋
无从来毋捌个代志记在心内，嘛是因为安尼，我俩总讲，阿玲为我所做一切，拢是理所当然的，所以我无好好珍惜伊。爸爸，那安尼了弟，小阮也搁再掉啊。小玲，以前我爸爸唔知影，你阿哥对我来讲真重要。你即摆离开，我才知影我是爱伊，我是想伊的。伊无伫我的身躯边，我做啥物代志拢怪怪，做啥物代志拢无精神。爸爸，我知影，我看袂到我妈妈的时阵，我嘛是安尼希望。我就希望我妈妈赶紧回来我的身躯边。爸爸，你是毋是嘛安尼希望？爸爸，你嘛是爱玩啊？你是毋是想要哭？无啦，是有物件走去我目睭内底啦。爸爸，你讲你较爱我妈妈，你是较爱我妈妈，还是较爱我阿哥？小玲，我是爱恁妈妈，不过恁妈把我当作是阿爷来尊重。我即马有常常要提醒我家己，应该把恁妈妈当作是小妹仔，好好疼惜我甲照顾。若是你阿哥，我本来是真介意，无遮尔侪年来，我发现我对伊的爱愈来愈侪。即摆伊的离开，我才发现到，其实你阿哥才是我最爱的人。不过小玲，这句话即摆讲，可能已经袂好啊。因为听到你这句话。我已经足满足了，知影你生活来有我，一切拢足简单的啊！我会把这份爱放伫我的生活内，当作是一世人上水的记忆。明辉，再见啊！你的心若是轻留，总是有真多理由做借口你的人。若是要走，目屎口干也无效。天若有情，天会留，只有将记忆赶伫阮心头。如今清醒才明了，提醒的美丽。错了，错了。你的心若是轻留，总是有真多理由做借口你的人。若是要走，目屎口干也无效。天若有情，天会留，只有将记忆赶伫阮心头。如今清醒才明了，提醒。